乃国之宿命，更是人之宿命。贫僧从铺凡远道路过于此，捉的亦不是宋人，与你何干？在我们的地方，凡是有人不讲江湖道义，都关我事。无风此子，非我族类，其亲生父母死于宋人之手。宋人同你的仇恨不共戴天，今日缘分到此，必须有人一死。上！宋人如此对你，你真系一啲都唔恨。可恨嘅系嗰啲挑起无谓纷争之辈。我唔同一个契丹人，要用大理嘅断剑嚟守护千疮百孔嘅太素。再唔以契丹人为耻，亦唔以宋人为荣。我守护嘅唔只系呢片土地，仲有天下人嘅正道。